家好，今日嚟煲虫草花南瓜素汤。呢、这个汤咧可以增加呢个嘅抵抗力，预防感冒，补中益气。最近咧落雨，天气咧又明显转冻、哦，最好咧就饮呢个秋冬靓汤噶啦。喺睇片之前咧，希望大家可以订阅潮妈教主呢个频道，同埋开启埋个小铃铛，咁以后有新片咧，你就唔会错过啦。虫草花咧，味甘性平，可以滋阴润泽护肤、抗衰老，好啱唔同体质人士食用。首先将虫草花咧洗干净，虫草花咧用水洗一两次就得噶啦，洗嘅时间咧唔需要好长嘅。腰果咧味甘性平，可以咧补肾健脾、补脑养血。用腰果代替肉咧，除咗个汤咧会清啲之外咧，就系经济实惠啦，因为而家咧啲猪肉都几贵噶。南北杏咧可以止咳清痰、润肠通便，而无花果咧味甘性凉，可以清热润肺、健脾开胃、润肠通便。将腰果、南北杏、无花果用水洗干净，然后咧再用水浸佢半个钟，浸完之后咧，将无花果一开二，咁样就会容易啲出味。栗子南瓜咧，味甘性温，可以补中益气，增强免疫力。将个南瓜咧洗干净先，再批皮。如果你买嘅咧系有机南瓜嘅话咧，其实可以保留个南瓜皮嘅。然后咧用匙羹挖走啲籽，再将佢咧切块。切嘅时候咧就小心啲，因为个南瓜咧都有啲硬嘅。粟米味甘性平，可以健脾开胃、利尿消肿、益肺宁心。将佢咧洗干净，再切块。红萝卜咧味甘性平，可以益肝明目、健脾化滞。红萝卜洗干净之后批皮，再切块。准备好晒啲材料啦，我哋而家就开始煲汤。煲里面咧加入粟米、红萝卜、腰果、南北杏、无花果、虫草花，最后就加埋水。我用嘅咧系压力煲，要大火加压去到第二条压力线，再转细火煲佢十分钟。熄火，等到完全解压之后咧，再开盖加南瓜，大火煮滚，再转个细火煮15分钟就可以熄火噶啦。如果你用明火煲嘅话咧，就要大火煮滚啦，再转细火煮个半钟，先至再加南瓜嘅。最后咧就可以加翻啲盐调一调味。
这个汤呢真是很好喝，是非常非常之甜、啊、又可以增强抵抗力，令到人呢身体好一点，没那么易病。所以这个秋冬呢，大家不妨呢可以试一下煲来喝、哦。喜欢这段片的话，欢迎大家按赞、留言和分享。